大吗？没有虾啦，大你的头。哦，出货哦！你知道虾子是用摸的吗？虾子完全是用摸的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老铁，虾子用摸的。他一直撞我。抓他！给他死！那个哦，来了！给他死！黑雕黑雕，抓起来，先抓起来！好吃哦，好吃。哇，今天的鱼满满。棒。来不及，相机赶快，相机赶快！舒服。观赏影片前，请帮乐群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还可以加入会员赞助我们的频道哦。跟我走吧，虾皮商城正式上线啦！赶快来逛一下吧。この番組はラサミヤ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哎，小帮手，他边滑了边拍边抓是怎样啊？出！啊，麻烦去快点！我怎么这么大？对，水车下面很多哎。超屌的，我已经捞到有经验了耶！你们要不要搬下去吸啊？它整个都湿了。他很卖力耶，他超卖力的。哎，虾子，出货！你们给他一个网子吧，快点给他，快点帮他。他们都在抓虾的时候呢，我只在抓鱼，所以呢，我可以确定那一桶几乎都是我的战绩。对。于是我决定要非常专情的继续抓鱼。你要看虾子可以顺便呢。我来了，好不好？马黑黑的。还可以留那个，可以留流量密码，留这个正方形，每码剩下都买黑黑的，这样都黑的。还在努力的抓鱼耶，黑色的欧派。没只啊！小心！天哪，我们应该够吃了吧？我觉得我们赚超多的。他爸妈亲戚全部在这边。我看到！哦，抓过去。对，下面抓起来，对他。哦，我直接弄到了，哎，不要下去，会掉。我刚有看到。天哪，我直接用须抓它，哎。走。原来虾子不是用游的，虾子是用跳的呢。他们都跳，他们会那个倒退路。哎，虾！有点专业。快，出货！我卡住了啦！你可以的。来，后面那个水洼。大家那个分享的越多哈，我会离热情越远，然后我会离另外的人越近。哎，等一下，很大吗？没有虾啦，大你的头。哦，出货哦。虾啦，大你的头。大虾。等一下，我发现我就会一直踩到虾子。我在摸虾，等一下我在摸虾。你知道虾子是用摸的吗？虾子完全是用摸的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老铁，虾子用摸的。也可以摸啊。然后它就会短起来。对。都是我以为你要把它拖过来一点。太香了。好累哦。太香了哦。好累。不能，这个画面不能让大家一直看。对。什么东西很香？有亮点正妹啊。哎。先分享再聊天。站到一颗石头上吗？为什么这么重啊？站在石头上吗？你不要往太中间走，会一直下去。你要往旁边那边走。哎，那边。我拿这个要怎么抓虾啊？哦，出货哦！这是什么？虾子吧？啊，这边的。多出货虾。出货！哦！好，我去旁边摸虾。去摸虾。今天抓多少都带回家。我好辛劳的感觉。什么时候才可以放饭？什么？上面梳洗啊？我想回家。我已经抓好多，要整个黑黑的一坨哎。要出货哦！没有谁啊？不知道跟鱼讲好吗？洗嘞。没有谢谢。
这个地方2年只开1次啊。真的？2年开1次啊？为什么？ 2年只清池1次啊。哦，所以我们在清池吗？我们在帮他清池。看起来不像在清池。我们在清池吗？我们是来工作的吗？我们不是来吃饭的吗？你今天是怎么被骗出来的？要先做事才有饭吃，然后都可以带回家。对啊，我也是这样听说的。这根本就是来工作的嘛。因为我查下去已经很深了。我们先不要管这个。我觉得可以直接洗澡嘞，你有没有这个考虑？其实进去洗一洗。我觉得我们可以下去游了啦。我觉得这样。破百了，破百了！啊，等一下，你真的要下去游吗？还有这里有一个洞，你不要下去。这边很深哦，小心哦。我肯定鱼都是我捞的。哇，这么多，这么小一只。对啊。你看乐群只能这样啊，他又叫了很多乐群次。只有这样啊。而且那么小一只，你知道它每一只都比它大只。出一次给他看月。来，没中。怎么可能没中？你看，我们出货是这样子，我们出货是这样子。乐群被比下去怎么了。可能没中我？看着我就只抓不到一样。镜头可以跳过乐群吗？不行，你们没有我就看不到了。好，放下去。OK， 可以。OK， 这边还有一只。后面。那边，这，我知道，我要。 1、2、3，出！哇！为什么好无感的感觉？我已经习惯了。在我脚旁边游过去。好，没事。掉了。你不要挡我，走开。马上抓回来，马上抓回来。可以啦，我可以的。我忘记带内裤了。我也是。我内裤都湿了，怎么办？我们去买内裤好不好？我们要去哪里买内裤？我们俩一起去。我帮你们买，不要！我真的想直接洗澡了。它这里面全部都，我这里面可以倒水，要看吗？你看，你看，都是泥水。对啊，我可以直接洗澡了，你们知道吗？啊！你早跟我讲，我就可以。天哪，连内裤都湿了，竟然没有带内裤。没有想到会湿到内裤哎！安呢？好意外哦！今天好意外，很深，这里偏深。等一下，小心！我踩到一只鱼，你踩到一只鱼！过去差不多了，下去来了，就应该有。有吗？一定要你出天哪！我真的好，可以把它抓起来啊！到了，可以 ending 了，好了，你要看的已经有了。等一下，这边这画面这么好，他在摸鱼哎！看在摸鱼。拜托不要再动了！好，我来救你，我的眼睛也是，他忘记怎么有鱼啊？因为我刚刚才捞完一条才来救他。我已经捞到很有经验了。那个洞里面有黑胶，你可以捞看。好，我刚刚有看到。可以直接插，用力插进去。我觉得你在整我。没。有啦，用力，嘎啦，然后抖啦嘞就冲出来了。有啦，我刚刚里面好几只哎，小心！全湿啊！没关系啊，等一下洗澡。我没有带内裤吗？先不穿内裤嘛。一起去买内裤了，我决定。我还……哎，快哦！内裤，那边，拿不到。快弄完了！哇，这只。有！哇，那边更深哦，下面这边哦，好大！进去了！把那鱼杀了，报仇！不要再撞我了啦！有没有那个鱼会在里面冲哦？他一直撞我！抓他！给他死！那个哦，来了！给他死！我没抓到，我都快下不到鱼了。你为什么不拿网贼帮忙抓？他的脸超好笑的。好痛啊！他们等一下他又在走了，赶快把他抓起来！你为什么不往旁边走就好了？他在我下面一直这样窜来窜去，很多只。
那你用你的脚网子放在脚旁边啊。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哎，你们真的是好朋友哎，顾着抓到也没有要理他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阿子抓到了没？我以为他是来救我的。没有啊，赶快赶快，西西，把他叫出来。这网子比较长，有点怕被吐。啊！我想回家。你想回家哈？好可怜哦，好可怜哦。我想吃饭。我也想吃饭。好想吃饭了，好了，慢慢往回走啊。好好笑。慢慢抓回去，一人再抓3只虾就及格，你就可以上去了。赶快，3只虾。我从下池到现在我就没抓过虾，我一直抓。后面那边，后面那边，看到没？那有个水纹。虾。真的会骗你吗？你看白鹭鸶，你们弄完他又来吃虾了。哎呀！啊有，他咬走了。白鹭鸶帮我抓3只虾。出货。出货了吗？有货吗？哎，黑雕黑雕，抓起来，先抓起来。那黑雕啊，哎，这只比较重要，这只比较重要，这好吃啊！看一下镜头，看一下。是黑雕，听说是好吃的黑雕。黑雕。哎，我好棒哦，我真的抓鱼达人哎。你好吃。这好吃。小心不然它跑了。好，你不要跳，来看一下。是。它好吃。好吃哦，好吃。哇，今天的鱼满满。棒。被并轨啊！青琼琼，等下我上去拍渔获。好累啊，真的好累。可是真蛮好玩的，就是都市小朋友都没有办法体验这种生活，其实蛮快乐的啦。台湾就是这种环境比较少，有点可惜。对啊，希望有机会可以再体验啊。2年之后，然后这个2D 叉叉2Y。好，去了。哎，这个拿得到吗？哎，鱼嘞？7、80斤跑不掉。哇，看到了。哦，超大的，看到好可怕。一直跑不掉。哦，这是他们的大班池啊，即将要开池了，各位，有机会可以来玩玩看。今天帮大家演示一下这个，哇，大班，凶啊，超大的，凶啊！那跟你差不多大只哎。还好有这个改过的卷线器，不然刚刚那个应该是没办法。哦，你看它是更大，在这里等呢。哦，你看，哦，凶啊！厉害！哦，大爆抓啊！哎，你一个人抓20条有。哎，我很棒哎，这边都是我抓的吧？这个很大哎，你看。对啊，我就这样子把它徒手捞起来。有乌鱼哦。但他刚已经拿了一些去喂鱼了。有丝木鱼。啊，这是我的心血。它其实更多，就本来是半桶，对。我跟你讲，这边啊，外面买啊就要上千块了。
那这一桶更厉害了，我跟你讲，那桶就跟我没有什么关系了。这里面除了白虾以外，还有这个炒虾，哦，这超好吃的。因为这其实也算半野生的，这个会很甜，很好吃。哦，我等一下吃，等一下吃，等一下吃。郭师傅，等一下，靠你了。这个怎么处理？来讲一下啊。就来吃鲜虾螺蛳粉的。鲜虾螺蛳粉哦。而且等一下哈，这个除了鲜虾螺蛳粉之外哈，我们螺蛳粉里面我们要煮那个虱目鱼肚哦。把那没有刺的部分切下来来煮。那多切一点啊。哦，我超喜欢吃虱目鱼肚。杀很快的，等下我们吃，赶快吃。太好了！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好不好？整把的虾，哇！今天实现这个吃虾的自由了，我操！听说这个虾子吃完隔天起床不用手掀棉被。哦，什么意思？棉被湿湿的，对，棉被可以不用手掀。哦，可以啊，好了，上菜啊！那个鱼不能一直翻了，我一直翻也去狗哦。可是它烤焦嘞，粘住，它会粘。它会粘连是还好，因为你一直翻就像那样。你就这样吗？可是它刚是整个焦掉哎。因为它有这边应该是要涂油吧？油吗？有吗？刚好没有。笑死。你的头发已经都是碳哎。对啊。好吃吗？好吃哎。要不要试试看？我看不到你，烫吗？可以，烫吗？好吃哎，好吃哎，那我们就直接吃了，不等他们了，好出成就感。对啊，不等他们了啊，好吃哎，对啊，好吃哦。那闻香而来嘞，不然我们就这样子。上次不止一种虾。炒虾跟白虾，我这都因为它没有放药剂啊，就让天然的长非常好。然后状态对啊，肥美。就是面筋还没熟，等一下，等下泡一下就熟了，差不多了。好棒哦！妹子全部进来等食物，大家一起吃同一根。我觉得硬的很好吃啊。不行啦，张大人要吃 QQ 的，他是硬的。对，我是硬的。再等一下，不然它 Q 了。感觉在一点点就好了，比刚刚对，我刚刚是里面整个是硬的，你那个应该是完全对。会不会等下爆出来？哇！满满的，刚刚好。满满的大虾。最主要是整锅都是虾。那最后泡面放上面，一滚丢在上面，它就熟了。我们你是来厨房偷食物的？没有啦，我是在试吃啦。看看那个味道够不够。它等一滚就刚好。试吃然后翻锅就没了。对，没有啦，我是在试味道够不够啦。哇，有虾啊，哇！我是这样讲的吗？加速5U好不好？后师傅配合。它顶我干嘛做普通话？等下会不会粘住？硬的，趁硬的吃，你不是要吃硬的？对，我喜欢吃硬的，赶快来！来不及了，相机赶快，相机赶快，快来不及吃了，相机快来不及。就软掉了，快点，趁它还硬的时候，快点！对啊，超棒的耶！这边先泡汤，排那个虾。妈的，这一群饿死鬼上身啊！他们很饿，我们很饿，他们刚有付出劳力。对，我们在那抓到整个都黑色的了。我觉得面应该蛮好吃的。对啊，看起来好厉害。超棒的，我看一下会不会硬吧？我喜欢软一点，我等它再软一点。我喜欢软，你喜欢硬的，那你不赶快讲？面就是要吃硬的。对，再捞一捞啦。就不要吃。叫我捞这个应该是碗。不要怕没跟你讲。剁碎。甜吗？可以啊，有辣一点点辣味跟那个咸味在，那跟我想象中有点不一样。你想要吃怎样的咸？没有啦，我说那个辣味。有辣味。
哦，白鸭真好吃，现抓的。害我就拿网络上买一下回来。我跟你说，刚刚你看下那个女人，红茶饭啊，面专业干饭的。跑的吃饭跑的，你刚刚还在洗澡的时候，不是来煮，他们进去全部吃一轮。我知道啊，然后烤架都没有人要弄啦，然后那个说要烤 N 墙，卖 N 墙也没拿出来。来，等一下，N 墙，你要吃 N 墙吗？吃比较重要。太棒了！这个是什么？笋子吗？虎皮啊，虎皮。哦，我白鸭好扎实哦，吃起来真的很爽。开饭，干饭，干起来！镜头先吃。我以为你要喂狗，没有喂你啊。结果是那只狗。啊？你不要挡镜头，走真开啊的对嘛？超凶。舒服。大的绿。嗯，很好吃。就很像回到学生时代那种感觉，为什么？就是大家出去露营啊、营队啊那种 feel。好烫。然后还要有一个那个队长说：“哎，现在干嘛？很好笑。这这是虾子的精英耶。你讲的也是哦。对啊，我是很务实的那个。好好吃哦！我要大帅。那算来对吧？对，里面糖呢？你可以插一支去吃，很好吃哎。香，它是很饱的感觉。我要预留手煮鱼的可能性。手煮鱼的可能性。好啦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下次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